大家好，今天要为各位传教富有青春活力、年轻气息的网青。我们的陈云老师编了一首新的舞蹈，拉丁舞蹈，恰恰恰 c u s 希望大家会喜欢。音乐一开始，试响以后，左脚、右脚开始，左手点踏点踏，招手2次，反向回来，点踏点踏，招手2次，右脚基本步，基本恰恰恰，基本恰恰恰，右手举高恰恰恰 ，sport turn 转恰恰恰。以上这是前5的动作。第一段动作，右脚后滑轮步梳头，3脚步点到左脚前踏，做一个 spiral 啊，重心踏下去旋转啊，做一个恰恰恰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 spiral 你要特别注意，上身要往上。好，重心在前脚掌就好了，转身掐，因为他怕你掐起来来不及就踏上去，纽约恰恰恰，好，膝盖上夹住，纽约步恰恰恰，好，接下来一样做一个滑轮步，好，向前走4步，走2、3、4，右脚前交叉，前交恰恰恰，前交恰恰恰。好，这是以上第一段4个8拍。好，接下来第2段4个8拍，一样后脚做一个滑轮步的动作，预备开始，滑轮步收，走4步，好，库克拉下，重心站稳，右左右，好，注意你做这个库克拉下是脚去压地板，不是故意去摇臀部哈，脚去压地板，有没有看到压地板？压地板这有臀部的动作，加上手是平衡的，平衡动作，前切步，前踏3、4，推滑步，推滑，最后重心上来，4步右转，右脚前踏，画圈，比一个心，画圈，比一个心。好，以上这是第2段4个8拍的动作啊。接下来呢，好，第3段预备开，点2、3、4，菱形步，好，在点的时候右脚伸直，点2、3、4，菱形3、4，右脚1、2、3，踢直双手拉开1、2、3，踢1、2、3，点推上身站稳1、2、3，点，好，接下来右脚恰恰恰。恰恰恰，好，但是我们讲的基本步你都用到这画步里面，前面的脚直，后面的脚弯，膝盖以上夹住，拉筋 close， 恰恰恰，恰恰恰，好，加上走，恰恰恰，恰恰恰，加油，加油，好，好，以上这动作呢，我们再做一次，预备，1、2、3、4，菱形7、8，1、2、3踢，2、2、3踢，1、2、3点，2、2、3点，恰恰恰，恰恰恰 c u s e 好，间奏的动作来背，右脚点，左脚点，前进4步，右脚点，左脚点，退后，结尾，好，结尾了，零就喝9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右脚点，左脚点，快慢退点，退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双手打开抱胸，打开抱胸，好，接下来1、2，勾右脚踏下去，2、2，勾左脚踏下去，好，结尾的动作一样是4个8拍，好，预备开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 and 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现在反方向为各位串联以上 c u s e 的动作，来，音乐一开始停4响，来，右脚开始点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。5、6、7、8， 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4、2、3、4、
5、6，第一段来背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，第二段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收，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第三段侧点开始，第三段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加2、3、4、5、6减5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结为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菱形3、4，右手、左手停。谢谢大家。